大事，不可再做，我可以不要脸，但不要败坏我薛家的名声。哦，原来是嫌我丢人呐。简单，既然您觉得我姓薛这么麻烦的话，要不我直接改姓燕？混账东西，逆子！帝妃，你竟敢如此忤逆父亲，你难道不懂斩妖尊卑吗？ 你给我毒的是上恩上，这个猪肉打我，你别忘了，我是圣上亲封的重要校尉。干什么？孽障，我告诉你，我说一个小小校尉，就算你出将入相，也莫想在我薛府造孽。你疼死我了！老爷，站住！老爷，老爷，老爷，啊，父亲，老爷，啊，父亲，让老爷，我的腰，我的腰，你没事吧？打人了，定国公打人了，快来人呐，有没有人来看看呢？